今天我们来修一台空调，故障为室内机噪音大。首先我们来听一下。第一步，先断开电源。我们判断故障为室内机风扇电机轴承磨损导致的噪音过大。接下来我们开始拆开室内机检查。哇，过滤网这么脏，这是有多久没清洗了呀？我们加快速度拆，先拆掉面板固定螺丝，然后依次拆掉前盖板、冷凝水导水槽、冷凝器固定螺丝、空调主板盒，然后拆掉室内风扇电动机固定螺丝，拿出空调风筒，最后内风机就可以拿出来了。真的是千呼万唤始出来呀！好了，接下来维修正式开始。我们先用锤子轻敲电机轴，打开端盖，拿出定子。可以看到轴承已经生锈，证明故障判断准确。然后敲出另外一侧的端盖，开始更换轴承。我们在机电部购买了2柄轴承，花了5块钱。首先用拉马拉出2侧的废旧轴承，然后将新轴承装上去，将换好轴承的定子装回电机，用锤子轻敲端盖固定，然后转动定子检查是否同心。将换好轴承的电机装回空调中，并依次安装风筒，固定好冷凝器和室内机主板盒。安装接水槽时一定要仔细，以免制冷时导致室内机漏水。最后，我们装上主板盒上的覆盖件、前壳和面板。在这里特别说一下，很多维修师傅遇到这样的问题都是以换代修，直接更换内风机电机，这样就造成了高昂的维修费。原装电机质量很好，能修则修，不仅给用户带来了实惠，更给自己带来了口碑。最后，我们将清洗干净的过滤网装回空调中。插上电开机，检查维修效果吧。噪音消失了，这台空调就维修完成了。最后，大家别忘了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Hit me. G.
结局，忘不记。感情要休息，流浪要勇气，爱像不像你？很久以来有不敢碰触的问题，每一个出现在起伏的夜里，让孤人在乎寂寞的我，难过的想哭泣。爱都是开始的美丽，结束的没道理，想想是很可惜。也许应该多陪陪你，应该体谅你彷徨的情绪，可是我不听我的心里不确定的轨迹，明天会在哪里？我还有什么能够留给你？让无人在乎寂寞的我，难过的想哭泣。爱都是开始的美丽，结束的没道理，想想是很可惜。也许应该多陪陪你，应该体谅你彷徨的情绪，可是我不听我的心里不确定的轨迹，明天会在哪里？而我还有什么能够留给你？你有一双会说话的眼睛，